师叔，你这么快就准备开始啦？开玩笑，你看鱼都在翻了，你给我找这么好的位置，肯定要快点下竿了。今天放心钓啊，钓的就打一个玩的开心啊！钓得开心，请你吃饭啊！今天我们用一只独酱大综合9米小短竿试一下，线组维特森6配4。钓鱼王的生鲜大玉米加新鲜玉米一起来做钓。师叔过不过瘾啊？过瘾的，真好玩好玩。他现在有多开心，等下来有多伤心。有师叔真好，鱼我来钓，单他来买。来了！哇塞！哎呀，我感觉怎么好像钓到了他的背呀？拉不动了！哎呀，加油！好大的力啊，这个小嘴！向上跑！哎呀，哎呀！哇塞！哇塞，大家伙！哇！哎呀，我的鱼！别跑了，我的鱼！漂亮 ，nice！ 师叔，我上鱼了，送你一条鱼。哇，漂亮！太谢谢了，哇，非常棒。我们师叔把龟叔也叫过来了。什么鱼这是？这把我钓到了。怎么钓上鸟了？别跑啊！漂亮！怎么师傅也来了？不行了，师傅来了！人家师傅叫我晚上吃饭了。好害怕，吓死我了！